全新的游艇早起伫钓鱼码头正式落水启航，响亮的炮号声中，嘛向正日外潭朝向绿色能源环保旅游踏出了一大步。因为这台游艇是日外潭推行电动船政策以来第一台正式落水启航的电动船。那我们期盼游客来到这边是能够放松你的心情，漫游的方式呢，来欣赏整个日月潭的一个景观。那在电动船的一个策略，除了可以提供游客在体验上面的不同之外呢，最重要的呢是一个低碳的一个利能的一个旅游环境。完全以电力作为航行动力的电动船，航行时差不多听无声音，更无差又歹闻的臭味。加上电动船操作简单，速度较慢，不管是游客还是游艇驾驶，感觉拢更加舒适。最主要的优点，这个开起来非常的安静。它除了静以外，它的操控性也非常好。油烟的味道那稍微一下子就会受不了，所以这个是又环保。这个做起来感觉怎么样？很不错。哪里让你觉得不错？我们讲它那个引擎抖动没那么严重。这个是轻轻的，所以蛮舒服的。对游艇业者来讲，同款大细甲载客量的电动船，造价起码关出传统柴油动力引擎游艇500-600万。愿意配合日管处政策，打造全新的电动船，除了政府补助因素以外，营运成本大量降低更是主要原因。我们柴油船的话，一趟来讲，油壶一趟来讲差不多要花400块、500块的油钱啦。像我们这个充一次电也不到400块，我可以跑了将近8个小时、10个小时以上。还有我们风管处它的大力的支持，就是补助方案，给我们这些船家有一个更好的优惠。日管处表示，补助业者改换电动船，每一台上悬会当达到700万。日管处嘛配合积极设置电动船充电站，目前伫充电站设施也无够完善进程，提供电动船充电的充电站，104年底前完全无收取任何费用，等于是业者完全无需要任何燃料成本。今年度一定要5台电动船将加入载客营运的行列。希望会当早日实现日外潭绿色能源环保旅游的最后目标。记者王兆成采访报道。